我唐山来的大妹妹把智齿上边智齿就是呢没完全长出来，露个小头，把它拔掉。嗯，好，还没扎疼吗？扎疼。你这是偏夹侧生长，你这个尖儿在这个肉里边，这样没事吧？没事。嗯，好，放松啊。嗯，掉了啊，没事吧？没事。嗯。后边也没事啊，咬牙。好了，说了，我大妹子说了，这最后一颗牙子得溜着，我呢再给他打了个眼儿，让他回去当钥匙扣去。嗯，这眼儿中呗，够大吧？够，够。嗯